1944年之前，日美双方横马跳足，车攻马轰，打的是难解难分。但在1944年之后，美军凭借着强大的工业和尖端科技，对日军形成了泰山压顶之势。各类战舰跟下饺子一样，年产量超过2000艘。埃塞克斯号这种世界顶级的大型航母，平均2个月就能造一艘。其搭载的最新款地狱猫战斗机和俯冲者轰炸机，月产量达到了惊人的8000架。反观日本，在美国的全面封锁下，别说造航母了，就连油都快加不起了，飞机的月产量仅有2000多架。除了数量上的压倒性优势，美军还研发了更先进的防空武器、更精准的雷达，以及和原子弹一样高度保密的自动感应炸弹。在接下来的一系列战役中，这些黑科技将发挥至关重要的作用。1943年瓜岛战役后，美国准备发起全面反攻。当时军方内部有2种不同的声音。陆军老大麦克阿瑟主张以陆战为主，先沿着所罗门群岛攻占菲律宾，再以此为基地进攻日本。很明显，麦克阿瑟是为了菲律宾那点醋才包的饺子。想当年他在菲律宾折戟沉沙，被日军打得落荒而逃，如今自然想借此机会一雪前耻。海军老大尼米兹主张攻占太平洋中部的一系列岛屿，先切断日本和海外的补给线，再以此为跳板对日本发起总攻。不过穷人才做选择，土豪全部都要。最终美国决定陆军和海军2路并进，一起进攻。塔拉瓦是美军进攻的首个目标，岛上驻扎着4200多名装备精良的日军，其中都是训练有素、身经百战的老兵。他们在前沿的海滩阵地修了100多个永久性碉堡群，可谓固若金汤。他们甚至扬言，美军动用100万人，花上100年时间也攻不下这座小岛。1943年11月，3万多名美军向塔拉瓦发起进攻。负责火力掩护的舰船多达200多艘，仅航空母舰就有19艘。开战头2个小时，舰船和飞机轮番轰炸日军阵地，一共扔下了3000多吨炮弹。在强大的火力掩护下，美军坐着2栖战车开始登陆。说巧不巧，此时水位突然下降，害得战车全部困在暗礁里，无法靠岸。见此机会，碉堡里的日军纷纷发起反攻，子弹如倾盆大雨，扫倒了一片又一片的美国士兵。美军引以为傲的谢尔曼坦克仅装备了轻型火炮，打到坚固的碉堡上跟挠痒一样，反被日军的迫击炮干掉了11辆。到了中午，首批登陆的3000美军伤亡已超过一半，身后的美军舰队则一炮未发，根本不敢进行火力支援，因为两军相隔甚近，稍不注意就会伤到自己人。之后美军经过几轮舍生忘死的突击，才端掉了日军暗堡。当时战地记者捕捉到了一个史诗级的画面，太平洋战争中唯一一次美军和日军同框的真实镜头。美军主力部队登陆后，日军迅速撤离战场，转而躲入坚实的地下掩体中。为了清剿这些顽固的据点，美军士兵祭出了火焰喷射器。随着烈焰射入掩体，日军要么被活活烧死，要么因氧气耗尽窒息而亡。日军地下指挥部是一座双层大碉堡，数日以来扛住了一轮又一轮的轰炸。如果从正面强攻这个龟壳，无疑是一件费时费人且愚蠢的事。于是美军用了一个巧妙的方法，先派推土机用细沙碎石堵住射击孔，等日军变成瞎子后，再从通风口灌入大量的汽油。最后一颗手榴弹丢下去，碉堡瞬间变成了窑炉，藏在里面的300个日军当场丧命。3天下来，4200名日本守军全部毙命，仅有17人被俘，而美军阵亡了1600多人，受伤2000多人。对以人为本的美国来说，这仍然是一个难以接受的战损比。在太平洋战争漫长的道路上，还有许多岛屿要攻克，总不能一直靠人命来换取这种惨痛的胜利。吸取了塔拉瓦的教训后，军方对两栖登陆的战术进行了重新设计，包括更新式的武器、防御性更好的两栖战车。一支新的特种部队由此成立，他们专门负责水下爆破，为两栖登陆扫除一切障碍。20年后，军方给他们起了一个新名字，叫海豹突击队。与此同时，麦克阿瑟沿着所罗门群岛一路横扫。拉包尔作为日军老巢，驻有10万大军，配有260架战机、300多门防空火炮。2年来，日军厉兵秣马，修建了许多掩体堡垒，就等着美军来送死。万万想不到的是，麦克阿瑟攻占了周边岛屿后，却绕开拉包尔往菲律宾去了。日军的一记重拳好似打在了空气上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美军通过孤立策略切断了拉包尔的后勤供应链，同时在周边岛屿修建机场，对拉包尔进行持续轰炸。不到1个月，弹尽粮绝的10万日军也是坐困愁城，奄奄待毙。而美国海军在太平洋上步步紧逼，占领了一个又一个岛屿。接下来，他们把枪口指向了这次反攻计划的终极目标——塞班岛。它不仅是日本舰队的司令部，更是轰炸东京的最佳跳板。对于这样的战略要地，岛上的3万日军肯定会拼死坚守，日本舰队必然倾巢而出。
所以要拿下塞班岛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1944年，美军向塞班岛发起了一场巨大的攻势。此次行动调集了500艘各巡军舰，其中包括7艘航空母舰、950架舰载机，总兵力共有12万人。6月15号，美国率先出动了200架飞机，对日军展开了大规模轰炸。紧接着，200多艘舰船的火炮也全部扑向了塞班岛。有了塔拉瓦的前车之鉴，这次美军先派水下爆部队炸掉所有的珊瑚暗礁，为登陆部队清理出了一条安全通道。接着，重型2栖坦克在前面开路，士兵们坐着登陆车紧随其后，这样就不会暴露在沙滩上，避免像塔拉瓦战役那样浴血上岸。天黑之前，美军已将2万多名士兵运送上岸。当陆军正在岛上激烈拼杀时，日本海军掏出最后的家底，派了55艘舰船前来增援，其中包括5艘战列舰、5艘航母。6月19号，当日舰的240架飞机发起第一波攻击时，美军的战列舰也捕捉到了日机的一切动向。其装备的新款雷达能从360度全方位侦测敌机，并能测量出精确的高度和距离。相比之下，日军仍在使用过时的老款雷达，只能通过手动的方式从固定方位侦测敌机。加之生产质量不稳定，这种雷达几乎成了一种摆设。大多情况下，日本战列舰只能安排一些视力较好的士兵来侦察敌机。经过人们添油加醋的吹捧，这些望远镜被称作神眼神人。当美军雷达侦测到日机来袭时，立即出动了450架战机埋伏在高空之上。面对忽如其来的天罗地网，临时战斗机溃不成军，加之挂载了250公斤炸弹，无法灵活的迂回穿梭，最终全部沦为了美军的活靶子。双方战机的性能同样是决定胜负的关键。曾几何时，日本临时战斗机凭着极快的速度和灵活性，成为了无数美军的噩梦。可通过临战的残骸，我们会发现，它之所以那么快，是因为轻到什么程度呢？像这块基不尾翼的骨架，通体布满孔洞，用一只手也能轻轻地拿起来。同样的，油箱也没有任何防火装置，随便一中弹便会起火爆炸，脆弱的跟纸飞机一样。这种极致的轻量化虽然带来了速度上的提升，但却牺牲了飞行员的安全。所以到塞班岛战役时，日本那些经验丰富的飞行员大多已经报销，只剩下一些连起飞着舰都不熟练的新兵蛋子，整体战斗力大幅下滑。反观美国设计新款的地狱猫战机时，想尽各种方法来保护飞行员的生命，比如在座椅的前后装上钢板，在油箱上包有一层防弹橡胶。同时，他们设计了更大马力的发动机，使地狱猫的速度和灵活性完全不输给零战。此次海战中，美国还使用了最新研发的近炸引信，俗称自动感应炸弹。这是一种由美国民间开发的尖端技术，由于微型无线电探测器无法承受炮弹发射时的冲击，美国军方便专门生产了一种真空管作为外壳。它的长度不过3厘米，却能承受2万倍地球重力加速度的冲击。什么概念呢？等于一个鸡蛋被一台30吨的压路机碾过时却完好无损。正如此，近炸引信被认为是仅次于原子弹的重要发明。装有近炸引信的炮弹发射后，无线电探测器会向周围15米搜寻目标，一旦发现便会立刻爆炸。即使没有直接击中，爆炸产生的冲击波和碎片也足以击毁敌机，相比之前命中率足足提升了4个倍。基于这样的技术背景，日军在此次海战中一败涂地，328架飞机有193架被击落。失去了战机，日军庞大的舰队就像一个没有拳头的拳击手，3艘航母被美军先后击沉，自此彻底失去了发动海战的能力。随着海战的惨败，3万日军退守到了塞班岛的主峰上，美军于是兵分3路沿着山脊合围上去。由于山形复杂，地势陡峭，美军难以保持同步进攻，冒进的部队稍有不慎便会陷入日军的伏击中。更糟的是，日军居高临下，在山谷两侧扎营，美军的炮兵根本找不到瞄准目标，步兵只能在没有火力掩护的情况下缓慢推进，他们往往被敌军压制数小时，连头都抬不起来，每进一步都付出惨重的伤亡代价。面对焦灼的战事，美军决定用喷火坦克进行扫荡式火攻。藏于峭壁山洞树木杂草中的日军一时间无所遁形，纷纷在火海中奔逃。随着他们的位置暴露，美军炮兵立刻展开了轰炸。6月25号，也就是登陆的第10天，美军终于拿下了主峰。此时残余的日军誓死不降，仍喊着七声报国的口号，不断发起自杀式冲锋。七声报国是一个源于日本神道教的概念，即一个人有7次转世的机会，每次都应该为国捐躯。近代在日本的大力宣传下，它成为了每一个士兵的人生信条。而在古老的武士神话中，剑客临死前只要有足够的意志力，便能凝聚濒死时的所有力量，像剑圣一样再一次刺向对手，和对方同归于尽。
受这些思想的洗脑，塞班岛上的日军即使是弹尽粮绝，也会抬着刺刀木棍冲向美军阵地。一些负伤的士兵甚至杵着拐棍，赤手空拳地奔向美军的机关枪。更绝的是，在日军的怂恿逼迫下，塞班岛上的2万多个日本平民和琉球老百姓全部聚集到山洞里，用手榴弹集体自杀，以为天皇尽忠。镜头里的这名母亲先将孩子丢到大海中，接着纵身一跃跳下了万岁崖。塞班岛取得胜利后，美军一鼓作气拿下了整个马里亚纳群岛。有了这块战略跳板，美军便能对首都东京和关东的工业中心发起大规模空袭。而日本国内的媒体却声称此次惨败是一种以退为进的战术，敌人的一举一动完全在掌握之中。与之呼应的是铜墙铁壁警戒线、顽强作战日本兵之类的口号。人们并不知道，战争的苦果即将降临到他们头上。